大家好，我是三成道长。我今天就是完成之前啊，我许诺给大家，但是一直也没做的第二期视频，就是关于这个经络走向的问题。当时就是上一次讲十二经络那期的内容，我不再重复，咱今天讲点新东西。那咱知道，就是十二正经加上奇经八脉是20条经络。那这个经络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上经络就分为经脉和络脉两种。那这时候呢，其实上来讲的话，就咱知道中国古汉语来讲，咱这些字它有形声的，有会意的，有象形的。然后经络这两个古字的话，它都是形声字。但是呢，就是说它经脉呢是指人体上边的纵线，然后络脉它指的是缠绕人体纵线上的横线。那这时候咱知道它的这个根本的基础知识了，咱再来继续朝下看。在1973年的时候，长沙马王堆汉墓出土了两本书，当然不是就这两本，但就这两本跟今天有关，所以说咱提一下，就是足臂十一脉究经和阴阳十一脉究经，在那里边只谈到了经，没有谈到络。所以说呢，就是说咱确定了，就是说他这两本书，就是《马王堆汉墓》，是比《黄帝内经》要早，比《黄帝内经》成书要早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咱知道《黄帝内经》上已经把十二经络啊，就是已经讲得很清楚了。那咱也就明白了，实际上就说《黄帝内经》成书要略微晚一些，但是在《黄帝内经》就说把十二经络啊得以完善。那什么是经络系统呢？其实让咱翻遍整本《黄帝内经》，咱会发现书上并没有讲。这时候问题来了，为什么不讲呢？那这个的话就有两种可能了。那第一种可能的话，很多人会说，哎呀，这个东西太复杂了，古人讲不清楚。那咱大家来看一下，就是说在《黄帝内经》里边，就是把宇宙和人高度统一，把宇宙的问题都能讲清楚。你觉得经络这个问题是问题吗？但是为什么讲不清楚呢？那还有第二种可能，就说因为这个东西就像咱饿了吃饭、渴了喝水一样，所有人都知道。所以他没有必要去讲清楚，我觉得这个才更靠谱一些。那到底什么是经络呢？我个人以为经络呢，实际上就是为了给人体定位。当人体体表某一点出现问题的时候，咱为了表述方便，才出现了经络。那其实咱可以想一下，就是说地球上的经纬线其实上也是虚拟出来的，但是现在的话，咱给你一个坐标，一个经线的位置，一个纬线的位置，然后焦点就能把这个人定到这个点上，其实上是一样的。大家想想，是不是比较类似？那取向比类，人体经络也是虚拟出来的。那这时候咱知道，就说，当然了，这个东西呢，可能很多人不同意，因为这个在现在啊，就是中医界，关于经络它的起源，包括它为什么是这样分布，然后说法并不统一，没有达到真正的就是一个非常有说服力的说法。我只是谈了我自己的一种想法而已。然后呢，就是说当咱需要就是说用阴阳来定量的时候，咱一般用三分法。中医上咱用太阴、厥阴和少阴来表示阴的多少，然后用太阳、少阳和阳明来表示阳的多少。那咱首先看阴的表述，太它本身是指大，然后呢，就说在大下加了一点，成了现在太，它的意思是过于极大的意思。所以说呢，阴的特别多的时候，咱就定义为太阴。那厥形声字，它这个意为，上半身憋气发力，然后呢，他这个就是说引申意为
就是由于憋气而休克的意思，也有好不容易厉害严重的意思。由于阴特别多的时候，咱定义为太阴。那所以说，就说当阴较多的时候，咱就用了厥阴。那相对来讲，就是说如果就是少的话，那是量最少的意思。当阴很少的时候，咱就用了少阴。咱再来看阳表述的程度，阳特别多的时候，那咱就用太来表示，因为咱刚说了，太就是大，极大的意思嘛。阳较少的时候，咱就用少阴来表示。日月相连为明，而日代表了阳，月代表了阴。那咱就知道了，阳明就是阴阳相连的那个地方。这时候咱大家想一下，这个六分法分出来了吧？咱手上是把它分成了六个区域，绝对不是六条线、六条区域。那咱就先来看上肢，咱把这个手下垂，六等分，手臂自然下垂，内为阴。前为阴，然后所以说呢，手臂的前面和内面相交的地方是阴最多的地方，也就是这里，就是太阴喽。然后内为阴，这时候太阴往内走的一个区域，太阴往内走的区域，这就是厥阴喽。然后再往内走，就成了少阴喽。再看手指头，大拇指内侧靠里最靠前是阴最多的地方，所以说呢，它这个是太阴经脉，中指为阴较多的地方，所以说咱叫它厥阴经脉。小拇指内侧为阴较少的地方，所以说这里属少阴经脉。然后外为阳，后为阳。这手臂的外侧和后面交汇是阳最多的地方，那所以说这里属于太阳区。然后外围阳从太阳向外移动，第一个等分区就是少阳，第二个等分区就是阳明，阳明区刚好与太阴区相连。大家想一下，在脑子里边勾画一下，是不是这个手三阴手三阳就出来了？那同样的道理，就是说脚部的这个三阴三阳和手部是一样的。那首先的话，咱把这个三阴三阳就定位成了六个带状的区域。那这时候问题来了，咱现在整天说手太阴肺经，那手太阴经为什么是肺经？手阳明大肠经为什么手阳明是大肠经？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这个的话就是咱下边需要考虑的问题。当然了，就是说，这个关于就是说，它这个太阴经和肺经啊、大肠经啊和这个阳明经，它们之间的对应关系，咱改天再讲。然后咱今天啊就讲到这儿，那个欢迎大家啊这个关注、评论、转发。然后有什么在中医方面不明白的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然后的话，咱下边明天的话，或者是以后的时间，咱再去讲这个十二正经下边的知识，就包括我刚才说的，就是说，他这个手太阴为什么是肺经，足太阴为什么是脾经，以及就说经络其他方面的知识。好，咱今天讲到这儿，拜拜。